你的好朋友来，来，好朋友来告诉杨老师，你画什么？放烟火。那烟火的下面有什么？汽车。哦，有几台汽车啊？3台。有3台汽车。那你在什么的时候看到放烟火？晚上哦，白天看到的烟火会看得到吗？看不到，因为你白天放也不会看到哦，对不对？对。那下面的车子是载着你们要去看烟火，对不对？对。哦，那是从这个房子出发，还是要回家了？这个房子出发哦。好，那你的烟火我们是用什么做的？亮亮的金葱粉，对不对？然后小朋友挤图案，然后让你连上去，是不是？对。好不好玩？好玩。啊，我们连完的时候，整个手怎么样？都是亮片。都是亮片，但是洗手完就没事了，对不对？对。好，谢谢你的分享，来鼓励鼓励哦。